马来西亚新山慈济照顾户陈素月在人生低落的时候接受了志工帮助，为了回馈，他开始成为手心向下的人，投入环保工作不遗余力，也因此与许多人结下好姻缘。极静的夜里，街头空荡荡，只有陈素月一个人推着精心改装的婴儿手推车，沿路找寻可以回收的资源。这个你是留给他的。起先他是凌晨早上就出去做环保了，沿着他的家里这样一路的去找资源哦。过后他身体有一点不适哦，他又讲他早上起不来，他就换成晚上，就半夜才出去做环保。这样你收了之后回去你还会再？还要处理，要做工的。年轻时的陈素月曾经在商场上很风光，不过后来生意失败，先生和儿子也相继去世，一连串的打击让他得了忧郁症。那个时候那种无助啊，没有人帮我的，只是哭。所幸在朋友的介绍下认识慈济，除了得到经济上的帮助，更得到心灵上的抚慰，于是他也想尽一份自己的力量。你拿不完怎么办？还没有输光拿不完呢，想尽办法来拿，又搬上搬下这样哦。就是要想办法把拿完就对了。哦，就是要给他回去就对了。我的心就是说我能够做多少，拿一点回来回报回自己这样。就这样日复一日没有间断，左邻右舍都被他的行为所感动。知道他是为慈济在做慈善，所以呢，我们都很自动的把一些纸币跟罐子留给他们。因为罐子没有给他，也是拿来丢，倒不如给他喽，给他拿来做慈善。从手心向上变成手心向下，陈素月在资源回收的过程中找到了生命的价值，也和许多人结下良善的缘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唐杰仪、邓慧敏，马来西亚报道。